根本没法喝啊！一天喝完20杯咖啡，为你选出最好的冰美式。走，帮我们试一下麦当劳的铂金冰美式。现在我们统一用吸管哈。其实评价冰美式比较简单。因为喝冰美式的时候，很多风味是喝不到的。如果你把一杯冰的可乐放到常温，温度上来以后，你会觉得它的味道很奇怪，就是因为你喝到的味道变多了。可乐热了以后，甜度也会放大很多。咖啡也是，很多味道不是因为没有，而是因为你的舌头冰有些麻木了，所以尝不到。你尝到更多是一些比较容易放大的基础风味，像这个咖啡的苦味呀，咖啡的冷香气。这是一个中杯嘛，所以浓度也还不错，整体喝起来是好喝的，但是苦味稍微有一点重，给一些新手的话或者不喜欢苦味的话稍微有一点压力。但冰美式如果加糖的话，我个人会觉得有点怪，要么做成复合饮料，要么就喝黑咖啡，这个就还可以，因为这第一家嘛，所以现在它肯定是第一的位置了啊。为了给大家一个比较全面的美式信息，因为瑞幸有4款美式嘛，所以我们就都点了一个加浓美式，其他的3款是 SOE 美式，也就小黑杯的美式。我们先从这个基础的加浓美式开始喝哈，包装还是很细心的，都已经给你打包好了。麦当劳的话可能就直接给你一个杯子，瑞幸还是有自己的优势的。喝冰美式最好是把它搅匀，如果搅匀的话，你就用吸管，不用吸管都可以了。不搅的话，直接喝味道还是会有一点分层的。这加浓美式其实并没有什么加浓的感觉，可能也是因为我上一杯喝的太浓了，它反而是一个比较均衡的感觉，并不苦，反而很友好。跟刚才那一杯比的话，我会觉得这杯要更好一些，整体很均衡，很舒服，浓度不高，适中而已，冰块也没有以前那么多了，一个比较正常的冰块的数量。我们这一次测的话，会把浅烘焙和深烘焙分为2个方向去对比，也就是说会选出一个深烘焙最好的和浅烘焙最好的。那我们再来喝这个小黑杯系列的，我们来喝一个绿宝石吧。绿宝石相对来讲烘焙要稍微深一点点，我们从深到浅开始来试，开始搅一下哈。这个冰块很少啊，因为 SOE 它的杯量相对也比较少，成本也会略高一点嘛。试一下。虽然它是偏深烘焙，但是它的萃取方案呢，还是让它突出一些果酸，让它清爽，然后让它容易被人接受。所以说 SOE 肯定要是比普通的美式要略胜一筹的，它还有一丢丢的果酸味儿吧。木材的香味也能尝到一点，其他的细节的香味是捕捉不到了。我刚才说过了，因为冰的嘛，冰的其实是你喝不到味道的，最热和最冷其实都是喝不到味道的。所以咖啡最烫上来的时候，我们一般也要冷一冷，大概60、70度的时候是尝味道最好的一个状态，过冷就尝不到味道了。现在其实我们能喝到也是比较突出的一些风味儿。把它放在酸的咖啡第一的位置，深烘焙的第一的位置现在是它哈。我们来试一下这个小黑杯的龟夏美式，这是一个日晒处理法的埃塞俄比亚的龟夏，也是偏莓果类的酸，所以我们在这里面只要能喝到一点点类似于树莓之类的味道就对了。当然有的朋友不喜欢酸的咖啡，那就没办法了哈，就是喝加浓美式就可以。大家可以看出来，就是小黑杯系列它的冰块都是要偏少的，这样它整杯咖啡和水的量匹配的还是比较好。跟上一杯相比的话，绿宝石要更好一点。龟夏有足够的酸度，但是酸度给的比较直接，稍微有一点点涩感。绿宝石的话，酸度的同时还匹配到了一定的甜度，还有一些香气，所以整体的它的复合的味道给人的层次会更好。绿宝石，我个人认为的话，冰美式的出品比龟夏要好。最后我们再来试一下小黑杯系列老牌的水洗耶加雪菲的冰美式，这其实也是我当年非常喜欢的一款。可能你不一定能看出来，就它现在是这4杯咖啡里面颜色最浅的一杯咖啡，也就是它的烘焙都是最浅的，喝起来它的酸度也应该是最高最明亮的。我们来试一下哈，如果能喝到明显的酸度，再喝到一点橙皮或者是一点点花香的话，那它肯定就是赢定了。来搅拌一下哈。很橙子，酸度也没有那么突出，整体的感觉都很好，有酸度，有甜度，有香气，非常的友好，没有苦味儿。它是我现在喝到最满意的一杯。这几杯的排序的话，就是耶加雪菲冰美式第1名，然后绿宝石其次，龟夏排在最后。然后因为这个加浓美式是深烘焙的嘛，所以它在另一个榜单里面。
好，我们到库迪了。库迪是2款冰美式，一个是深烘，一个是中度烘焙。我们先从深烘焙的开始。库迪的冰美式跟瑞幸不同，它是可以选大小杯的，所以我一般只要有小杯的情况下，我尽量的选小杯子。我也没有特殊的标记冰块的多少，哎，2个店的冰块的量其实倒是很接近的，都比较少。可能现在季节是刚刚开始热嘛。苦，但是比较香。其实我觉得喜欢香浓类型的冰美式的朋友可以去考虑选择这款，就咖啡味比较重，然后比较香，但是又没有像麦当劳那么苦。我觉得比麦当劳稍微好一点，但是不如瑞幸的那个深烘焙，也是加浓美式哈。瑞幸的那杯深烘焙相对来讲其实不太像深烘焙，但是呢它又不酸，它又写的是深烘焙加浓的，所以瑞幸的那杯加浓美式应该是深烘焙里面目前是最好喝的，它排在后面，然后麦当劳的要再往后一点，苦香苦香的。好，我们再来试这个中度烘焙的哈，因为它之前像库迪的这个中烘的做热美式啊，做奶咖呀，其实表现都不错。我们来试试做成冰美式是什么样的表现哈。我们没有一下子把咖啡全部买好来评测，也是为了评测公平。第二就是每一杯都是刚刚制作出来我们就去喝，这样对咖啡也比较尊重。比较平衡，有一点苦，有一点草本的味道在里面。这个味道有可能有的人会觉着很好，就有点让我想起我们本地的百花蛇草水。所以有的人很喜欢，有的人就会很讨厌这个味道，所以这个是有点争议的。因为都是算是中杯吧，咖啡的浓度都是可以的，都是相对来讲，不论是均衡还是浓郁的，都是带有比较明显的苦味的。这款的话，因为比较个性，有一点草本味，不知道别的店会不会是这样子。我觉得它有争议，所以它可能要排的稍微靠后一点。然后如果我个人的话，会把它靠前。替大部分人着想的话，可能我就要把它排的稍微往后一点。我觉得它可能不如小黑杯的 SOE 系列，口感比较明确，比较清爽，排在小黑杯后面吧。好，到了星巴克了，悬着一颗心点咖啡哈。我们先来喝深烘焙的这款，星巴克是常规美式和精烘美式，精烘美式是浅烘焙的嘛，每次都为它的常规款捏一把汗。我选的是少冰嘛，所以说冰不会太多，确实符合少冰的标准，试一下哈。还行，还可以。如果它没有这个一点点的哈拉味儿的话，它可能会是最好的一杯，稍微是有一点点不新鲜的感觉在里面，有一丢丢，并不是很明显，在可以接受的范围里。它的优点就是咖啡的味道是比较浓郁的，可可味比较浓，然后有一点点木材的味道，整体的感觉还不错。苦度的话适中，浓度的话跟其他店比的话，它的浓度是比较高的。当然我选的依然是最小杯，就中杯的嘛，所以它的浓度相对来讲会高一点，喝起来最有咖啡的感觉，又不会太苦。它现在暂时排在第一名，因为它喝起来还是比较有传统的深烘焙咖啡应该有的味道，并且喝完了以后，前面的几杯虽然有比较友好的，有比较干净的，也有比较浓郁的，但是都没有什么回韵。喝完了以后嘴里没什么味道了，就像可乐一样。星巴克的起码喝完了以后还是有一点咖啡应该有的回韵的香气在嘴里，还停留的时间比较长，这个是相当重要。所以你多花一些钱，至少在今天的这杯出品里，我们也经常来这家店，这杯出品还是不错的，有点意外啊，有点意外。本来替它捏把汗呢，深烘焙它出品最好。我们再来试一下这个浅烘焙的精烘美式，明显能看出来它的这个颜色要浅很多。精烘美式之前我们点过奶咖呀，点过热美式，表现都不错。看做冰美式表现如何哈？没味儿呀，来喝一口。这个精烘美式过于平衡，过于平淡，实在是没有什么味道，也没有什么不好的味道，有一丢丢类似于薰衣草那类的草本的味道，因为它里面可能有肯尼亚或者卢旺达之类的咖啡豆。喝起来的话有点香菜味儿，喝起来算是比较友好的，但是没有什么个性，算是比较均衡类型的咖啡，酸度也没有特别高，浓度的话适中。我觉得喝一杯精烘的冰美式的话，不如瑞幸的小黑杯系列，其实它两个差距还蛮大的，这个不推荐啊，但是要排在最后了。精烘系列适合喝热的，这个不好喝。好，我们到肯德基了哈，也是悬着心点一杯冰美式试一下哈。给了我一个这样的吸管让我去吸，我说吸不动，他给了我一个奶茶吸管，然后我得谢谢他。冰倒也没有那么多，试一下啊。嚯！奶油球我们留下，走，我们先离开这儿，边走边说。根本没法喝，走吧。
好，我们到 M 斯丹了哈。刚才肯德基的那杯差点让我哕出来，刚才真的是哭到我想干呕。M 斯丹肯定能拯救我一下哈。我们点了2杯，一杯是经典拼配，一杯是限定的白色春野拼配。白色春野应该就是埃塞豆子拼配的，应该是偏酸的。你先试这个传统的，搅一搅哈。甜甜的，有一点太妃糖的味道。M 斯丹的出品一直是有一点甜甜的，有一点酒香，有一点果香在里面，有一点葡萄干的感觉。它里面很有可能用了一部分的增味咖啡进行拼配。它的出品其实是比较有标识性的，虽然是深烘焙的咖啡，但是喝起来是非常友好，容易入口，但是甜度比较高，比其他的美式咖啡要明显的甜一些，但又是黑咖啡。里面有一点谷物啊、玉米、爆米花的味道在里面，整体是比较友好的，但是它其实是比较腻的一款咖啡。就它喝起来，我还是有一些不一样的压力，就可能心理上不是那么喜欢增味咖啡的缘故，整体是比较腻的感觉。毫无疑问，它是好喝的，可能是刚才肯德基的陪衬，觉得现在这杯算是非常好喝了。如果是深烘焙的里面，我们现在把它排到第2名吧，可能第2名对它稍微有点不公平，它的品质其实比星巴克的要好一点，但是它喝起来不是纯正黑咖啡的味道，增味咖啡是有点开外挂的意思，所以我们深烘焙讲的更应该是传统的本身的咖啡味儿，咖啡的本味儿，暂时把它排在第2名的位置。再来试试浅烘焙的啊，白色春野就是日晒和水洗的埃塞俄比亚咖啡拼配而成的，这个一般来讲不会有太大的问题，所以我们只需要拿它去跟瑞幸的小黑杯去对比就可以。官方有给描述，白色花香红茶尾韵，花香我能感受到一点，红茶的尾韵其实我觉得不太像红茶，反而还是有点偏向于草本的那种味道，但是整体确实是透出一丢丢那种冰红茶的那种质感，就很容易入口。又不像我在库迪喝到的那杯很明显的草本味儿，然后有点像我们这边的白花石草水，那个就可能有点不友好或者有点争议性，这个就争议性就比较小，是明显的一个在浅烘焙里面风味表现不错，很像独立店出品，但本身就是标榜自己是专业做咖啡的品牌嘛，所以它的这个出品还是可以与店里的形象匹配得上的啊。目前它在浅烘焙里面是可以排第1了，我觉得比瑞幸的小黑杯品质还要稍微好一点，至少今天我喝到的这杯是这样子的，目前它是最好的一杯。也有一点橙子，有一点莓果，有一点葡萄干的味道在里面，整体的质感是不错的。好，到百分号了啊！百分号门口的座位撤了，我们在隔壁的店来坐一下。先试一下它的传统拼配的冰美式，还有一款是 SOE 的孔加，也就是埃塞俄比亚的一款。先试一下这个传统的拼配哈。百分号是现在为止唯一一个就是不用透明杯子来做冰美式的啊，其实也无妨，感觉也还可以。喝起来跟星巴克的那杯有一丢丢像，就是比较平衡，然后甜巧克力的味道，甜感比较突出，但它是自然的甜感，味儿没有那么重，浓度的话中等偏上，就是深烘焙，但是比较友好的体验，然后也有一丢丢的哈拉味儿，很轻很轻，比星巴克那个哈拉味儿还要轻一点，符合一个好的冰美式出品的一个质感。现在它可以到第1名的位置了，深烘焙里面它是第1名吧，因为它整体的这种质感和甜感比星巴克要略胜一筹，就更像传统的这种深烘焙的冰美式的感觉，但星巴克可能浓度比它要稍微高一点。其实两个出品的水平很接近，百分号要稍微好一点，当然它也是最贵的。我们试一下这个孔加冰美式，很多店都在上埃塞俄比亚的 SOE， 因为它的性价比非常的高，口感又比较突出，有辨识度，品质也相对比较稳定，这样也比较好，那我们也比较好比较嘛，对不对？这个喝起来就普通。第一，它不是很酸，虽然它是浅烘焙，但是偏中度一点，没有太多的性格，倒是有一点草本的感觉，有一点芹菜类的味道。
酸度呢也有，但是感觉不是那么的活泼，就是喝起来闷闷的，然后不是那么的干净。因为它也是日晒孔家嘛，所以不干净也是可以理解的。因为它比较贵嘛，这一杯应该是38块钱。这样的一杯冰美式的话，我就不能把它排在很靠前的位置了。跟刚才 M 斯蛋相比的话，它就弱了很多，甚至要排在瑞幸的小黑杯后面，把它排在瑞幸后面吧。好，到 Teams 了哈，他家就是一种深烘焙的冰美式，来试一下。目测的话，好像比较淡。美式焦香快餐咖啡，大概就是这样的感觉，就是有点咖啡味儿，有点苦，也有一点点哈喇味儿。整体的浓度偏低，更接近于像库迪、瑞幸这种就是平常款的咖啡，但有一点赶不上的意思，又不是很难喝。稍微有点糊了的味道，但是又没有很过分，所以我说它是焦香也是可以的。比瑞幸稍微差一点，因为瑞幸更加友好；比库迪要稍微强一点，因为它比较有咖啡味儿，但是喝起来有一点遭罪，但是又没遭罪到让你痛苦的程度。刚刚有一点不爽，但是又觉着也还能接受，因为是黑咖啡嘛，介于好喝和不好喝同时出现的那种感觉，把它排在瑞幸和库迪中间的名次就可以了。到 Manner 哈，一款经典冰美式，一款埃塞的草莓茉莉啊。那到 Manner 的话，肯定是要自带杯的嘛，他们还给配了盖子啊。这个容量少的是埃塞的草莓，然后我们先喝这个常规款的。Manner、M 斯蛋、百分号都是用半自动咖啡机制作的啊。那这个 Manner 的这一款是我在这几家喝到里面咖啡豆的新鲜感最明确的啊，就它的豆子应该是最新鲜的。因为我点的是一个正常杯的冰美式，他们主推的是超大杯嘛，超大杯的我觉得比较淡，然后这个正常杯360毫升的，我觉得是一个刚刚好的浓度体验，属于均衡偏浓郁，没有酸味儿。啊，然后咖啡味儿比较明显，会有一点木材，有一点焦香，整体是一个深烘焙的咖啡应该表现的比较经典的配方的感觉，啊，喝起来还不错，可以轻轻松松的喝完，啊，然后喜欢深烘焙咖啡的话，选这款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的。目前喝到了这个款里面，它应该是深烘焙里面最好喝的，啊，现在排在第一位。好，我们再来试一下它的这个埃塞草莓茉莉 SOE。啊，试一下，之前已经说过了嘛，大部分呢现在 SOE 都是在用埃塞俄比亚的，所以说对比起来也比较简单。我们试一下这款哈，这个容量相对少一点，袋子杯子稍微大了一点。偏日晒的风格，有一些发酵感，也有一点莓果味儿。说草莓的话，可能不是那么明显，但是类似于葡萄、黑加仑、蓝莓类的味道还是有的，而且果酸其实是比较明显的，也有一些比较不错的香气，整体的感觉也是很不错。今天的 Manner 发挥的不错。这杯咖啡确实萃取的不错，所以我整体喝起来的体验都是非常好的，大概介于M 斯蛋这个白色春野哈小黑杯的迪迦雪菲之间，可能比迪迦雪菲的这个口感和风味要更加丰富一点，排在第2名，没什么问题的。而因为自带杯的缘故嘛，这2杯咖啡才花了25块钱，性价比真的是超级高的。OK。